嗯长大了不少。嗯嗯哼，来，嗯长大了不少。你看，嗯，你看长大了不少。你看是不是长大了不少？你看，现在是不是长大了不少？你看，嗯，让吃点吧，吃点吧，两面吃，两面吃，没事没事。我发现那个是不是小鸭他们家？不是。哎，你看他们是不是也长大一点？没有他们大吗？谁呀？他们呀？没有没有，你说还在那边比他们壮？那还是那边大，哦。那边可厉害。哎，小鸭来了。嗯。那个边边都是小鸭。嘿嘿嘿嘿嘿，你看走的样子。拽拽的那样，那个小鸭，肯定是。是它吧？嗯。你看那拽拽的样子，你看你看你看，拽拽的样子就是。哦，它后面可能那个羽毛的话也长了一点。也长出来一点了。嗯。来了。来，你吃点。嗯。你两面吃。来的。两面吃吧，这遇上了就吃吧。多吃点，没事没事了。这他们没有他们大呀。嗯。没有他们那边大呀。嗯。那。你就把他们欺负的啊，你看。嗯。咱们怎么就打不过人家呢？那就打不过那怎么的？哎呀，我们的肚子不给我们吃，是不是？等着。知道。哎呀，行了。我看你爸爸也是。你爸爸这时候等待了。嘿嘿。看别人来时候，你跟别人打呢。又要回走了。
奇怪，真没有人家大。吃吧，还要不要？有看没有？还要。你看这脖子上，你看这块是不是好了？你看这脖子这块，你看都不鼓了。它以前不这块鼓吗？现在不鼓了。真大脖子，真没人家大。比啥呀？对。对。就你们哥4个6个，对，对，吃吧呀，还有啥呀？多吃点。再给你来了，那慢点吃，别急啊。要跟他们一起去，吃完了再说，对，慢一点的。我真是比他个头大呀。啊，他们真比他个头大。